音乐起。先看脚下动作，咱们这个是右手，同学们镜面的教学。先看脚下啊，准备上左脚到2点屈膝蹲，然后大的把我们的右腿做到一个控制和画圈到8点方向蹲下去。大的，为什么我一直在强调大的延伸？就是这个动作咱们要很大幅度的出去，如果家里有大位置，咱们就很大动作的把它迈出去回来，清晰了。如果家里的位置也不够大的话，那就小一点。首先要做到的是上左脚到2点方向，一个大的迈步，经推重心，推完重心，那你的重心是不是在左脚上？到左脚上以后，我们的右脚快速离开地面，空中的画圈，空中的画圈，看到了没？此时此刻你的胯部能力不足，绷脚背不会的话，那您这个腿不行的，不漂亮的啊！一个大的空中画圈到8点方向，咱们再试一次，面对2点方向，脚下自然位就可以了。上左脚，右腿大画圈，准备走，蹲，出，右腿收回到8点方向，准备最后一次，走了，上左脚蹲，走，大画圈，绷脚背到我们的8点方向。好，我要说手上的配合了。首先第一个动作，咱们的左手提裙，右手从斜后方配合着您的腿啊，慢慢的来，这个动作是这儿的啊，如果是那个动作的话是延伸。来，这个动作第一个啊，从我们的身体的右侧提腕，胳膊肘架起，然后大的延展到3点方向，然后呼吸配合到8点方向落下。OK， 来再试一次我的这个动作啊。首先大臂架起，提腕，小臂折回，然后大臂不动，出小臂延伸，出手腕延伸，从右侧咱们到8点方向，手心向上的，沉气落下。这2个配合在一起有点难度，但是我们一定要加上感觉。还有一个动作很重要，就是胸腰的延展。那我们配合来一次，感受一下胸腰啊。左手没有任何动作，就是在提裙就好了。准备走，沉气。沉气的时候，你看我的手就已经准备了啊。准备走，提腕，向远推开，然后沉落下来。向远要推开的，来再试一次啊。这个配合是有点难的，同学们啊。不是非要说你固定在哪个位置，您只要把我这个延展的动作做到位，那动作就没有错。你也不用强调你的手非要是从哪个地方出来的，最终您给的是一个提腕，大臂架起，延伸小臂，手指尖就没错了。好的，清晰。来，我们再试一次，准备沉气走，落下。这是我们一的动作，就是一个1的动作，很快啊，5、6、7、8，大1，沉1搭，搭拍的时候，我们把右脚沉气到8点方向啊，出右手到2点斜上方，给左脚到旁点步。亲爱的同学们，这个动作也是咱们经常会用到的动作啊，脚尖和手指尖要找对抗延伸的感觉。手指尖在2点斜上，然后快速给左手延伸到2点斜上。这个动作是我们在跳基本功伸运组合中会见到的一个动作。OK， 上身舒展起来，延展起来，非常好，要快速的。这个时候我们的核心中段是要收紧的。咱们试一次啊，沉气落下，快速的右左。这个动作1拍的时间完成，只是在
1、2的第2拍要完成2个动作，所以这个动作要快。OK， 我们再试一次，1、2配合在一起啊！准备走，沉气，1、3、2，看到了，2个动作要沉气合在一起，而准备走，沉气，走，上左脚，1、3、2。准备，我往下说了，接下来动作也有点难度了啊！来，接下来只看手上动作啊，右手也是我们经常会用到的缠头，从头的左侧到后侧到右侧，然后左手跟随着拧腰回到7点斜上方，7点斜上方，它是配合拧腰过来的。OK， 你的手不是主动的，是经过腰过来了，所以你的手也过来了。来，只看手上动作，一会儿说我们的腰的配合啊。准备走，先经过头顶尖向左侧缠头，到后侧，再到右侧的时候，我们把头顶尖向右，等于说你的头从左到后到右也慢慢给了一圈啊，从左到后到右，看到了没？你的颈部也配合在一起了。OK， 再试一次，准备走，哒哒哒，哎，过来了，你的手慢慢也过来了。那我们配合一下拧腰，好不好？配合拧腰的话，这个动作更漂亮，和脚下的移动重心。好，那来准备啊，看第一个动作，我们蹲的时候，把我们的左脚重心落下，然后手臂就慢慢给了，我们的身体就慢慢朝1点方向了啊。然后蹲，移动重心，准备到左方向重心的时候，我们的腰就给拧到8点方向了。这个时候，我们整个的重心就推到左脚上了。看一下这个重心的推，我们只看脚下，手上刚才讲过了，腰也讲过了，只看脚下啊。经过右脚的重心，左脚可以抬起来，好，落左脚蹲，马步蹲。这个马步蹲的时候不要太撅屁股啊，同学们，马步蹲正正的蹲下来，基本功所有的蹲我都给大家讲过啊，不管正步的蹲、深蹲、浅蹲都给大家讲过了啊，半蹲都讲过了，然后重心推到我们的左脚上，右脚可以抬起来。OK， 这是一个移动重心，来配合手上来一次，这是3、4，准备走，慢的蹲，哎，到拧腰，到快速起，来。蹲住，请头在右侧，向后缠头，慢慢起身，请头在，刚才请头是在左侧，现在在右侧。OK， 来脖颈拉住，胸腰慢慢向上起。我说了，每个动作都有呼吸的，如果你这个动作不加呼吸的话，你就干蹦蹦着过来了啊，要加上呼吸。来，最后一次，准备走，左请头，吸气上提到右请头。OK， 往下看啊。这个动作做完以后，重心是在完全的左脚上，我们落下来右手，让右手画一个立圆，从斜后方到上位，到跟左手相重叠，沉气落下。这个地方我们的右腿需要配合抬一下，后踢一下啊。来看一下，准备走，后踢立，沉气落。运用到了我们灵活肩关节，让我们的手臂呈立圆路线落到8点方向。所有的圆就那3个，立圆、平圆、八字圆，这个地方用的是立圆，千万不要给老师胡做啊！立圆走的时候，沉肩立颈，胸腰再落下。要知道上提重心的时候，我们腰是有给胸腰的延展的。好，再试一次我们这儿动作啊，呼吸配合在一起，准备啊，这个是立起来的。好，直接走，立左脚，延伸，收回。有一个难度的动作是什么？就是我们需要立一下自己的左脚，左脚要立到最高点，然后右脚给个绷脚背，所以这个地方是最难的地方。如果您感觉您的左脚立不起来，那没有关系的，姐们不立也行啊，只给一个大吐气就可以了，只给手和脚就可以了。但是这个时候一定要看见，让我看到您的手指尖和脚趾间有明显的绷脚延伸的动作就 OK 了。咱们不要顾及你的左脚了，顾及的就是你的右脚。我们也不立了啊，来试一次，
准备走了，5、6。OK， 这是2拍动作。现在我们学习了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来试一下我们这6组动作啊，6个动作。准备走，沉气上脚，1打2、3、4、5，吸气，6吐气。OK， 我往下说，把7、8说完，我们再练啊。到8点方向以后，接下来动作咱们见过的啊，打开右脚到3点方向。呼吸，重心转移，双手从双肩前大臂先架起，然后一节一节打开，延伸到手指尖，身体这个时候朝2点方向，呼吸延展打开。好，咱们试一下这个动作啊，呼吸延展打开的啊，沉气落下，走，移动重心，吸气打开，然后手臂延展到2点方向。再沉气落下。我说了，任何的动作离不开呼吸，那我们整个舞蹈过程中，那不是提就是沉，要不是一个造型，所以我们要经过提和沉的转换。那刚才我们就是一个大的提和一个大的沉。好，我们再试一次啊，沉气从8点方向走，打开右脚，胳膊肘打开，吸气延展到2点，对啊，慢慢手指尖延伸到2点。沉气落，脚下依然有我们的旁点步，屈膝放松，旁点步落下来。好，试一下第一组动作啊，这是我们的第一个8拍，老师带着大家跳2遍，5、6、7、8，上步，1打2、3、4，走提，吸气提，5，沉气6、7，打开。8落下 ，OK， 好的，收8拍。刚才第一个8拍我们是停留在啦，2点方向，沉气落下去，我们往下进行啊。第二个8拍，第一个动作，先看我的脚下，手臂放松，走脚下，经过吸撩，这个地方有一个吸撩腿出去的啊，如果没有这个吸撩一下不漂亮。我们接下来这个脚下是运用到了一个吸撩腿，包括加一个力的控制，出左腿的延伸，吸撩立右腿。您经常学舞蹈，您就知道脚下的步伐就那么几个，你只要把脚下的步伐控制好了，跳任何的舞蹈没有问题了啊！来，从旁点步屈膝到吸撩踢2点方向，快速的落下。落下左脚，重心在2脚之间，然后再推重心推到左脚上，出右脚旁点步。好，我往后站一点点啊，来，2个脚都要看清楚。沉气是我们第8拍的动作，走了，踢，落，出。这3步一定要了解清楚啊！来，脚下的3步，我把节奏数出来啊，准备沉气，走，1搭。2，慢慢的把我们的重心呼吸提上来，看到了，脚下从一个吸撩腿立，主力腿要立起来的，这个吸撩腿一定要加力，不加力的话，一会儿你的舞姿不漂亮啊，整个身体要向上延展的，所以要加力。吸撩腿加我们的右腿旁点步，对，好，接下来只看手啊。第一个动作，我们的双手经大臂先架起，然后手腕提腕，一手到我们的7点旁平，一手到我们的上位，右手在上位延展，左手在7点打开，手心相对的，就像一个荷包待放的小花一样，把这个花冉冉升起的感觉。这是我们双手的啊。右手在上，左手在旁，记住这2个位置，记住了啊！来，再看一下，准备走，1，眼睛可以看向我们的左斜下方 ，OK， 好的，来慢慢的落，接上我们刚才的一个力，试一下啊，这个手完全的打开 ，OK， 好，那我把手讲完再配合接下来吧，好不好？来，手讲完啊，上提右手之后，我们把右手从左脸颊旁落下来，胳膊肘放松。这个动作我们也是用过的，不管小舞段里边还是成品舞里边有用过啊。落下来我们的右胳膊，然后从肩前拉开到3点方向延展。然后这个动作没有用过啊，3点方向
到1点方向是拉回来的，拉到我们的左脸颊旁，这个五字造型摆住。OK， 这个地方是要从3点延伸到2点，延伸到1点，走了一个大平圆，过来的。注意手要画横线过来。好，来看一下手臂的1、2、3、4动作啊，准备走，1上提，搭落下，2打开，3、4到我们的脸颊左侧。好的，我们再试一次，我把这个节奏数出来啊，沉气到我们的2点方向，走，1搭，2、3、4，好，这是我们的手上，来配合一下我们的脚下啊。刚才脚下老师说过了，很清晰，一个膝撩腿，一个旁点步啊，准备走，控制，膝撩落下蹲，旁点步出手出脚。拉到1点方向，再沉气落下。这个沉气落下，最后的时候再加上我们的膝盖放松，横移舔腮，横移的是我们的右侧，舔腮舔的也是我们的右侧，手在相反方向，顶的是哪个胯？顶的是左胯，左胯要顶出去啊！来，再试一次啊！我们到这个地方了，准备走了，2搭。2吸气提，3、4落下来，要注意这儿的一个动作配合，有手和有脚的配合，不是说手和脚同时都走出来的，一定要配合起来。说没有脚的时候就没有脚，只是手；说沉气落有手有脚的时候，咱们就有手有脚配合啊。来，再是让我们的手臂走立圆路线的大延伸啊。首先落右手。撤右脚到斜后方，同时走的，右手撤，右脚撤，右手落。好，吐气沉，然后摇臂上右手到上位，落左手到下位，经拧腰后背给观众，左手延伸到2点斜上，右手落下6点斜下，让我们的手和让我们的一手上一手下形成一条斜线。这个动作，你的腰部拧转的要特别的，要特别的大啊！如果你的腰拧的不大的话，看没？肩膀在这儿，手臂是不是就短了？为什么同学说老师我跳舞的时候手臂总是那么的短？为什么？我一点你这儿，你是不是手臂就长了？你一定要知道，你跟老师学习，老师就是解决你的疑难杂症的，你不是只跟老师学动作。虽然老师看不见你，但是老师知道你的问题在哪里。是不是啊？所以为什么在基本功的时候，老师一直让大家练拧腰？拧腰就是在这一刻让你的线条更漂亮。如果你的腰不会拧，就在这儿。你看你的线条漂亮吗？你再怎么做，我这个手再怎么做，好的，右横移，右舔腮，加上撤右脚，落右手，吐气放松，走，慢慢的，然后一起的啊，落下来之后就一起上右手，落左手了啊。然后走，拧腰，摇臂，把我们的左手到斜上，右手到斜下，这是用我们心向上的。OK， 走，沉气落，5、6、7、8，第8拍就沉气落下来就行了。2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沉气落下。对，左手先落胳膊肘，7、8就给沉气了。走，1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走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这种好不好？来，1、2、3，先看一下我们的手的位置啊。首先经过吸气提，让我们的右手提腕到我们的2点斜上位，再来左手提腕，比右手要低一点点，2点中位。
哎，要明白我们位置在哪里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吸气提了，我们的腿自然而然的就伸直了，不再是屈膝的状态了，知道了啊？慢慢的把气息上提，胸腰也要给出去。完了之后，脚下有变化，我们通过脚下的上部，把我们的脚变成左脚在前，右脚在后的一个踏步位，重心要推到左脚上。同学们，这个时候的重心一定要推到左脚上，因为推左脚了，您的重心前移了，您的胸腰给出去才更漂亮，感觉是向2点方向，期待着什么似的啊！来，沉气，落下，走上步，左脚，1、2，两拍的时间，好，脖颈拉长，检查一下自己胸腰是不是给出去了。这个时候，我们的手是压腕推出去的2点方向。OK， 再试一下，这是1、2的动作，一拍一个手啊，来准备拧腰的啊，沉气落下，走了，3、2，非常棒，脚下踏步的位置摆住。好，接下来看我的脚下动作，首先放松。这个时候我们的右脚是虚点步的，对不对？那右脚此时此刻向后移动重心，点一下，然后出左脚旁点步，直吸绷脚。清楚啦，移动重心到右脚上，左脚要向旁点步。来，再试一次，准备走，落重心到右脚，出左脚旁点步，非常棒。来说一下手臂动作，简单啊。手臂的动作从上位吐气下落，从合到慢慢的延展打开旁提。这个延展打开旁提的动作，咱们也是经常在身韵舞蹈中练过的，明白了啊？身韵舞蹈就是为咱们小舞段和成平舞打基础的，只有身韵舞蹈练好了，咱们才开始往后走，才能更好。我们试一下，3、4加上脚加上手啊，来，在这里准备走了，3、2打3、4，延展打开，看到我们的旁提了吗？3的时候要快快的，因为4我们就要沉气了。所有的舞蹈动作都有大开合、大合，所有的舞蹈动作都要欲提先沉，明白了啊？所以咱们要知道古典舞的法则，你们在跳舞的时候就明白，它是非常好配合的。我们再试一次，来，准备，接下来3的时候快速打开啊，撤右脚，出左脚，一定要知道我们脚下的步伐，准备走了，3，延展打开。因为4要接一个沉气落，沉气收回来左脚。因为我们的位置有限，所以咱们不能说是就是直接大的上步过去，所以我们要悄悄的收回来左脚。如果家里有位置的话，我们左脚不用收，直接移动重心，接下来要吸腿立。如果家里跟老师一样位置小的话，在4的时候我们可以收下来左脚，哎，5的时候再吸力右脚。清晰了，两个方式自己找自己的方式去做啊。那我们再试一下我们的1、2、3、4个动作。3是一个大延伸，右手在斜上，这个其实我没有讲刚才的位置，可能姐姐们一看就看出来位置了啊。右手斜上位，左手是在斜下，但是可以略微高一点点，因为一拍的时间要延展，所以有时候不用说非要控制自己的手啊，就是随着这个感觉延伸就好了。眼睛留在我们的左斜下方。好，脚下旁点步要准备好，这是我们的3、4就沉气就好了啊。来试一次，准备沉气落下，走，3，右手，2，左手，3，打开双手，4，沉气落。哎，对了，这个沉气落要接下来往我们的5上去做准备，所以一定要落下来，只有落下来一会儿5立的时候才好立。好，4落下来以后，我要说5的动作了啊。首先我要告诉大家，第一种方式肯定是最漂亮的，因为只沉了膝盖，然后移动重心到左脚上，再吸右腿立左脚是最漂亮的，这样有重心的转移。如果真的是没位置，或者是我们的基本功薄弱，就收左脚，然后再接下来动作认真听了啊。右脚吸腿到8点方向，膝盖要朝向8点方向，绷脚背，然后左腿立，看到没？
立起来，要接一个吸和立，也是我们基本功经常做的，对不对？吸力一定要配合在一起啊！我们再试一次，准备走，沉完之后移动重心，走，吸力，核心要收住自己了啊！再试一遍，准备走，沉气，吸力。好，那我们因为在直播间的位置有限，所以打开4，沉下来，不说手，只做脚，走，吸力。立住之后，我们要做一个平拉手，想往右边去，我们必须要先往左边去起范儿。看我的2个手啊，提腕，右手在右肩前，左手在旁平位，经过手腕延伸，一个手腕心，一个手腕是背，然后朝向我们的3点方向拉出去。平拉手也是我们经常练的，老同学一点就清晰了啊！来，再试一次，准备走，快速的3，这是5的动作，好，落下来，再来一次5，要配合6了，看6的动作啊，走，5，右倾头，保持不动，6的时候我们的手落下来，这是我们的右手啊，从3点落下，要接一个下盘腕，然后延伸到1点方向。这个时候要接一个转，我们先看一下手臂的动作，一会儿再说脚下，脚下特别难啊！准备再来走，吸，平拉到右侧，落右手，里盘腕向1点方向延伸，这个时候就落左手了。在延伸右手的时候，落下来左手。好，再把手部动作再灵活一下啊！准备走，5、6、7、8，这是手臂动作。我们来说脚下，第一个动作我们能配合上。第一个动作是什么啊？有我们的搭吸力，落，看到了，落右脚，然后右手做一个下的盘腕，准备接转，下盘腕接转，然后转的同时，让我们的右手留住，然后延伸到1点方向。好，咱们先把手落下来啊，咱们先来做我们的脚下动作啊，脚下动作。来，刚才我们的脚通过吸力到转，到踏步的转啊，走了，1、2，右脚向8点方向落下，交叉的碾转，走，向左方向碾转到1点方向停住。OK， 我们再来一次啊！准备，我把节奏数交叉转，交叉转也是我们基本功课程里给大家讲过的啊，这是我们的交叉转，留头甩头一下，再来一次啊！准备，这个动作很难的啊，吸走，吸力控制中段，落右脚，左方向留头转，蹲住，这个转要蹲住，脚后跟碾脚掌，来配合手上，你们就知道它的难度在哪里了啊！来，我们在8点方向准备啊，沉气落，走了，5、6、7、8，又要接下盘腕，又要接拧腰，又要接留头甩头，最后还要接呼吸。最后一个动作我给大家说上啊，在你转过来的时候，右手到1点方向的时候，我们的腰是要拧过来的，不是手主动过来。你看你手主动到这儿，你最多也就到这儿了，是不是？你的腰一延伸，是不是你的手臂又长了？所以这个地方要拧动我们的腰部，腰向8点方向拧出去，然后感觉是那种的恋恋不舍的感觉，头顶尖可以向我们的右侧。OK， 左手自然而然就落下来了，没有它的事儿了啊。好，我们再来试一次这一组动作，慢动作啊，沉气走，5、6盘腕走，7落左手拧腰，8延伸。好的，已经很慢了啊，我们加快一些，沉气落走了，3、2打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放伸。接下来我们学习第4个8拍，第3个8拍最后一个动作停留在了一个拧腰接延伸的地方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先看啊，先沉气落下，重心这个时候推到2脚之间，在您沉气的一瞬间，在您做8
的时候，重心其实在左脚上，在您做沉气的时候，重心导到两脚之间。现在你的脚哪个都离不开。好，沉完之后，把我们的重心推到右脚上，然后左脚向我们的斜后方可以打开踢腿延伸，直膝绷脚的啊，斜后方的。OK， 来看一下这个动作啊，脚下的动作，踏部位，蹲，移动重心，走，出左脚斜后方，也就是我们的6点方向，我们的胯根是打开的啊，胯根是打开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看一下手臂的动作，手臂延伸完了之后，做一个沉气，手落下，然后去踢后腿的时候，我们把右手提至斜上位，左手提至旁平位，哎，做一个这样的一个延伸舞姿。哎，如果把我们的这个手放在这个位置，是不是马尼情歌的动作了？对不对啊？基本功里的动作。那此时此刻把我们的手给到斜后方，给到我们的旁平，也就是我们7点中位。手上动作一变，但是脚下还没有变，依然收紧核心，依然上半身不能架肩膀。清晰了吧，同学们啊？所以基本功多么重要啊！来，沉气落下走，踢腿控制。哎，对了，眼睛看斜下方，这是我们4的动作啊。然后落下来，我们的右手到胸前按掌，左手从落下以后提手腕，从2点画力圆到上位延展胸腰。哎，我们的手就在上位托掌的位置上，把我们的手腕翻腕，手心向下，一手在按掌，一手在托掌位。OK， 但是手型不是托掌向上托的啊，是手是在我们的这个手心向下的，保持圆弧形。好，再看一下手的路线啊，一个手在斜上，斜上的手，右手落下来到按掌位，左手从下位，哎，慢慢的打开延伸，眼睛看到2点斜上方。好，这是手臂的动作，我们来学一下我们脚下的动作啊。刚才是在这里啊，准备8沉气走，4一拍，2沉下来，落什么？落的是我们的左脚，右脚跟左脚一起屈膝，重心推到两脚之间，然后提左手的时候，右脚向后踏部位，左脚在前，右脚在后，踏部位准备住。哎，看到了，我们撤右脚向斜后方变到高脚踏部位。好，再试一下这个动作啊，准备走，沉气，4、2、3、4。哎，这是4拍动作，2个大的呼吸，很美，是不是啊？对的，我们此时此刻胸腰是有的。腹部核心能力是收着的，不是塌腰撅屁股的，是胸腰向上走的啊，胸口的位置向上舔出去、仰出去的。好，眼睛2点方向，然后翻手，这个手按掌位，对不对？经过手心向上，然后提腕，一手到斜上，一手到斜下。右手走，左手依然也走，让我们的手臂呈一上一下的状态。接下来脚下要接一个步伐啊，可以走慢步，也可以就是平常的步伐向2点方向走出去就好了啊。来看一下，第一步要慢一点，准备走慢步，5，吸气上提，留住我们的左脚，然后做一次立，6，然后下场，哒哒哒哒哒哒下去就好了。好，我们试一次，3、4走，5立，6、7、8，圆场步下去。我们的左手落下来，可以在提裙，可以随便看不见的啊，随便都可以，也可以保持提裙的位置上就好了啊。走了，8沉气落，走上提，4控制住，2沉下来，踏右脚，3、4上提。5、6、7、8 ，OK， 8拍，我们停留在这个位置上了。沉气，慢动作啊，走，3、2大3、4吸，5落，6转，7
5、6、7、8、5、6、7，走，1、2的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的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的3、4、5、6、7、8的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OK， 音乐起。2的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的3、4、5、6、7。